下的家，你今天还好吗？无论有多少变化，请记得走回家。昨天对我说的话，今天还记得吗？那些句句关心话，都是对你的牵挂。遇见你，喜欢你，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想见你，很想你，猜不透你的心意，我不想放弃。一个屋檐下说出真心话，你的眼神诉说牵挂，在我心里悄悄说我最爱家，这是我最想说的内心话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别再流浪，眼泪流下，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那屋檐下。就车啦，我已经找2个朋友做证婚礼，因在户政事务所等人啦。安怎？刚讲你袂记查囡仔甲身份证，还是我先送你转去摕？有莲，咱即马阁袂当结婚啊？为什么啊？咱昨昏毋是才讲好的？我袂当干那想着我家己。你是一个顾家的人，咱真是袂当想冲动。即马结婚，哪会当讲是冲动呢？咱拢交往10几年啊，而且我嘛讲过，你结婚了，我共款会支持你的事业，这点你免烦恼。我毋是为着我的事业，就算阮爸反对，失去伊的支持，选择拍了真辛苦，也毋过为着咱的幸福，我愿意拍拼。我嘛共款。我嘛愿意为着咱的幸福打拼，所以你先听我讲完。周明峰这件代志的影响，即马阁看袂出来。也毋过等选战开始了后，伊进前做过酒驾女的代志，真有可能学对手恶出来攻击。媒体对这款代志是袂软心的。无要紧，咱就做伙去解释，做伙克服。我会硬讲这拢甲我无关系，也毋过阿嬷呢？有利因呢？你嘛知影，遐媒体有偌恐怖。到时阵，就算我有心，我嘛无法度保护因啊。有莲，我真是无希望恁兜有任何人受到伤害。这么多年来，咱一直为着亲人，为着工课，然后咱的婚事。我唔知影继续等，搁要等偌久，敢会等到最后，咱就真是分手啊！当然袂啊，婚事只是延后一阵仔，等选举结束，大家对这个代志无兴趣啊。到时阵，咱想要结婚就结婚，唔免顾虑别人。有莲，咱一直对对方的心意拢真有信心吗？这么多年来，咱拢过来啊，喂，好，我这边好啊。有莲，大家拢会等我等去开会，开完我再去找你。
嘉诚，你要来哪无甲我讲一声，我都好要去找你呢。紧日来，家早我袂去，无咱两个就拄袂着啊。这啊，你嘛无伫心。伊昨暗就无转来啊，又嘛知影伊去倒位。你坐啊，来啦，坐啊。我甲你讲哦，我本来是要炸这个卤肉，找你做伙去食中昼。我真是有照你讲的方法去做，我甲这个卤肉放一暗，互伊较透的，佮加上文玲教我一寡撇步，气味佮袂歹。既然你来啊，无安尼啦，咱就伫遮食饭，我去摕饭菜互你食。免啊，我袂晓。你是安怎啊？你看起来心情敢若无啥好，是毋是甲会面的爸母讲婚事讲了无顺利哈？阮无讲到婚事，也毋过讲到另外一件代志。什么代志？明峰，你乃无甲我讲你做过酒店小姐？谁甲你讲这件代志？起家是做政治的，因叫人暗中调查你查出来。嘉诚，我无做过酒店小姐。人已经甲人情物证拢查甲清清楚楚啊！你即摆阁要继续讲白贼是无？我无讲白贼，我真是无做过酒店小姐。我承认我有去酒店上班，也毋过我只是伫遐做公关。我就算我绝对无落海。拜托你一定要相信我，好无？而且我伫遐踮无3个月就离开遐，迄真是无算啥。既然无算啥，你谁人要隐瞒我？因为我做的代志遐尼济，我做的工课遐尼济，对我来讲，迄是一件足见笑的代志，所以我无想要讲出来。你甲我讲过，你因为要饲家，读书的时阵去餐厅洗碗，去夜车摆摊，毕业了后去服装公司为助理开始做，一直到几年前才死头路做网络拍卖，这你拢甲我讲啊！也毋过你想若袂甲我讲，你捌伫酒店上班？嘉诚，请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你听我讲，迄个酒店的妈妈桑是阮妈的朋友，阮妈迄当阵欠伊足侪钱的，所以伊就逼我去上班拄潲。也毋过，我伫遐真是干那做公关尔，我无落海。对我来讲，还是我一世人都无想要收起来的回忆。我真正毋是挑工要隐瞒你的。毋是挑工的，无彩我搁转胸坎，甲阮兜的人保证你是好查某。结果你欺骗甲阮瞒，互我所有的拍拼变做笑话，搁害友莲甲慧敏无法度结婚。你叫我这做老爸，要安怎面对因啦？你讲的敢是心内的话？我承认，我无甲你讲的是我的唔对。也毋过，你敢真是无法度接受有这种过去的我？我互你骗唔知，互别人比我甲阮妈的片仔侮辱。阮妈拢几岁啊？伊敢做袂调？莫讲伊，连我听了都止态袂调。咱前几工才讲好，咱之间莫有秘密，所有的代志做伙承担。结果
你是安怎对待我的？你到底还有偌多代志隐瞒我？你敢要做一个讲个清楚？无，嘉诚，我拜托你相信我好无？我真正毋是挑工要隐瞒你的，我真是无做小姐。拜托你莫甲我生气啊，好无？你莫阁甲我生气啊，好无？这件代志已经毋那是你我的问题尔。嘉诚，我淡薄时间，好好想看卖咧。暂时，我无可能互你搬来阮兜，你就先家己照顾家己啦。嘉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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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嘉诚。拄则伫巷仔口看到周嘉诚过一箍面，叫伊嘛无爱用，你是毋是冤家啊？是安怎？你伫咧哭？是毋是迄个周嘉诚甲你欺负啊？哈？毋是啊，你讲话啊！你安尼毋讲话，我真紧张呢。哎呀，我甲你讲，我毋管你甲张嘉诚冤啥物，非得床头冤，床尾和，过一阵嘛就无代志哈。也毋过，我甲你讲哦，迄个讲好的代志就毋爱反悔哦。当初咱讲好你嫁翁厝要过户外的代志，你莫袂记哦。你心内就敢若这间厝，你哪这么爱钱？你哪安尼甲恁妈讲话啊？我辛辛苦苦甲你车养大汉，饲甲真嘛，我摕淡薄又该安怎？敢无应该？真正毋知影感恩，这查某囝真正白痴啊！妈，我伫喺你心肝内到底是算啥？你好的时阵我替你趁钱，你无好的时阵就甲我卖掉。即马你连我的希望拢无爱顾，你安尼敢有资格做好妈妈？你敢是？你是互迄个张嘉诚逼甲气煞是无？我无资格做妈妈，是谁甲你饲甲真嘛？互你会当平平安安，一点仔代志都无。毋是我，无是谁啊？当你即马是安怎？你是要反悔，闭面不爱甲厝互我先？我警告你哦，你若是敢安尼做，我绝对袂放你煞啦！我才袂要紧，你敢有法度入去张家的门？这间厝我一定要治。我袂晓要讲煞呢，你去倒位啊？你给我出来！张嘉诚是你家己要嫁的，你家己的查甫人抓袂牢，莫怪伫我头壳顶，你冤家搞什么地带啊？就是你想啊！
你毋是要这间厝，我即摆就甲厝过互你。行，等下，你讲真实了？你到底要爱我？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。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我们一起在屋檐下。就是你一想啊！倒来，你要去倒位啊？你毋是要这间厝，我即摆就甲厝过互你。行。等下，你讲真实了？你到底要爱我？我当然要爱，我是安怎无爱？你等我去摕身份证印仔，哈，莫走哦。我承认我无甲你讲是我的唔对，也毋过你敢真是无法度接受这种过去的我。妈，我等下啊。妈，敢有人知影阿嬷去倒位？我拄则去伊的房间，发现伊甲衫甲枕头拢炸走。阿嬷，你唔去楼顶困，你来困在遮啦，会感冒啦。无要紧，我在遮倒一下就好。哎，甲囡仔同款，凊彩倒凊彩困。有咧，是的啦。是阿嬷对不起你啦。哎，你敢有看到一个信息？有看到，阿嬷应该是离家出走。发生什么代志？恁昨毋是搁做伙去食饭，甲饲甲讲提亲的代志？昨讲了无啥顺利，我甲慧敏应该暂时袂结婚啊。啊？为什么？好啦，先莫讲这，找着阿嬷较重要。我先回去了解一下状况，顺续去阿嬷定去的所在找看卖。哦，啊对啦，伊之前有讲想要去交换遐做线工，无你看伊会伫遐。好，你替我问看卖，我先来走。哦。哦，哇咧，阿嬷是走去倒？厝内军组拢要爆炸。有你啦！食了，阿嬷，大家找你找到叫要起笑啊！我先甲大家讲你在遮。袂当互因知影我伫遮啦。大家拢足烦恼你的。我超工的啦，即届吼恁爸做了伤过超过啊！你袂当甲伊讲我伫遮哦。关机，关机。嘿嘿嘿嘿，啊，你毋才是阿嬷的乖孙，手交我保管。啊，你刷落来要创啥？我嘛毋知影我要创啥啊！飞机我就跋转去啦，去倒位拢嘛无要紧啦。也是你陪阿嬷来外口大，
你真是要离家出走啊？咱两个是会当去倒位啦？足侪所在应该去的啊。阿嬷有炸钱啦，而且我有炸信用卡呢，我搁有炸迄个价金铺啊。阿嬷钱足侪，咱会用来住迄种5星级的、6星级的，也是来住一个民宿啊。就算讲逐间拢忝嘛无要紧啊，咱来困公园嘛足凉的啊，啊无去困地下岛啦，嘛袂淋着雨，袂歹啊。回伫我搬转去就对啊啦。哎呦，我上课规工足忝的，我要转去啦。少年的啊，阿嬷咧行规工拢袂感觉忝啊。你上课是坐咧椅仔顶呢，你敢若是对教室行出来尔，你是假话忝。哎呦，我着巴肚足枵啊！你会当带我离家出走，袂当带我绝食抗议，我搁咧大汉呢。哦，无咱去交番股的咖啡厅食物件。我就不爱咧。咱若去遐，马上就会掠着啊！你当作我毋知你咧想啥？呵？啊，我着真正巴肚枵啊！阿嬷毋是甲你讲我有炸钱啊！我请你食牛排，好哈？这套阿嬷开，行啦，行啦！阿嬷，是的，阿嬷喜你关了哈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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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交还，大兄，文琪甲文玲到啊？敢有阿嬷消息？要无，先入去坐啦。多谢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有你关机啊！伊应该真是甲阿嬷做伙。卡说阿嬷才是甲有利做伙，颠倒会当放心。恁拢知影，老大人就甲囡仔同款，因两个做伙应该是走去倒位耍啊？希望是安尼。你放心，有利虽然阁是囡仔，也阁真巧，伊会好好照顾阿嬷的。阿嬷毋是甲乞丐的人见面，参详阿兄甲惠敏姐的婚事，是毋是发生什么代志，所以阿嬷才离家出走哈？昨惠敏因爸当阿嬷面拒绝阮的婚事，因为因饲家查到周明峰捌做酒家女的代志。这话袂当黑白讲，因敢有证据？因查了真清楚，连酒店的名、地址，甚至阁找妈妈桑出来作证。哦，无怪阿嬷会安尼做。也毋过，明凤阿姨实在无成酒家女啊。看到遐资料，连爸拢硬去。阮阁互惠敏因爸侮辱甲真歹看，阿嬷真正是足艰苦的。个代志讲到遮尔严重，根本就是莫名其妙。周明凤无遮尔歹。文琪，你甲周明峰熟识真久啊，对无？是毋是知影什么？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在流浪，眼泪流下。个代志讲到遮尔严重，根本就是莫名其妙。周明凤无遮尔歹。文琪，你甲周明峰熟识足久啊，对无？是毋是知影什么？阿姊，明凤阿姨敢真是捌伫咧酒店上班？当年伊为着退出来行销，确实做过一阵仔酒店公关，也毋过伊只是陪酒尔，无陪身。真是只是安尼？当然，虽然伊真是差一点仔就要互杀入去火坑，加载是互我拄着，最后还是阮妈救伊的。妈救的？本来我答应周明峰，绝对袂阁讲这件代志。想想的，嘛过10几年啊。迄当阵我阁伫咧读大学3年啊。姐姐，你哪会这么早就下班啊？我请你去吃宵夜。歹势，歹势，我已经下班了。下班？
啉酒店小姐，毋是拢这个时阵准备要上班啊？放手！我甲你讲，你莫讲白来，你若是讲白来，我就叫店内少爷过啊！你走！阮妈欠人足侪钱的，伊阮妈我甲妈妈送抢300万的本票，钱若是还袂出来，我就要去上班，了尾薪水内底扣。哪有妈妈安尼啊？这个袂查某囝有啥无共？阮妈会安尼做，我早就无意外。伊就敢若想要过贵妇人的生活。伊只要有钱，就去买股票、算股票。结果咧，就把所有的钱拢了去，输了了。然后就欠他们足侪钱的。为我有记忆开始，阮就定定互讨笑，无就是我爱拼命做线工摕伊还钱。好佳仔，你头拄出现，要若无我就真是爱伫遐遐袂心啊。学姊，你的心情我完全会当了解。以前阮爸嘛爱跋筊，也毋过嘛袂当因为要行孝，就叫你去酒花店，迄款所在绝对袂当阁去啊！我嘛知影迄种所在袂当去，踮伫遐我一世人就毁掉啊。也毋过300万呢，300万要安怎还啊？这个代志我来想办法。袂用诶。哎，你是我的好朋友呢，我甲你讲，这件代志我管到底啊！这是300万的现金，你慢慢啊点，我等你点煞。我讲姊啊，林凤英妈妈甲我是老交情啊，前后后对我这边借出去的钱，嘛毋拿这300万啦。我是看伫姊妹的份上，所以才算伊300万。也毋过咱是头一摆见面，叫我卖你这个面子嘛，有淡薄困难呢。我嘛是生意人啦，你毋免甲我讲什么情分，我看是白纸黑字，本票顶面写300万，钱我嘛拢trả来啊，人你得互我带走。姊啊，你安尼讲就伤感情啊！做生意哪有头一遍就讲成功的啊？啊无安尼啦。你互我几工小想一下，上无互我甲明芳的笑吼，小算一下清楚哈。好啊，要若无，我就明仔载才来。我看你这间店静静啊，真舒适。明仔载我就约我的老朋友王启明检察官，甲你附近的管区来你店的坐坐。因若是欢喜，无伫卡3不5时啊，就会来遮行搭。安尼你看，这笔小对你来讲，敢会好？我先甲你定位啦，顺续先敲一下电话给我的老朋友，明仔载同一个时间来你店的，甲你饮一杯啊。好啦好啦，若毋是明芳伊妈妈拜托，我才不会规工吼看因查某囝迄屎面。这笔小全准拄好啦。
阿姨多谢。明红，明红，你紧起来，紧起来。学姐，好啊，好啊，紧起来，紧起来啊！我一定想办法，尽全力，用上紧的速度把这笔钱还你。唔免着急啦，明红啊，你才拄出社会无偌久，随时拢会需要用到钱。假使你搁着急要甲钱还我，搁去做遐风险真悬的头路，安尼毋就辜负阮甲你斗3工的心意啊！对啊，学姐，钱的代志你着莫去想啊，紧去找一个较好的头路。这件代志你放心，我袂讲出去，袂有人知影。文琪，多谢你。妈，你是真熟悉迄个什么王什么检察官？我拢伫兴华做遮久啊，实在这两个有分量的朋友，迄嘛是应该的呀。文琪，我就欣赏你有这么好的妈妈。我从来拢唔敢毋望阮妈会当像阿姨遐尼好，伊只要会当较正常的，我就感觉足满足啊。明芳，有一句话讲吼，天公疼憨人，我相信，就算搁较苦、搁较忝，只要喙齿滚甲红，只要你真拍拼，幸福会来找你的。好啊啦哈！阿姊，想袂到你甲明芳阿姨以前捌经过这种代志，哪拢无听你讲过啊？这件代志我已经答应周明芳袂讲出去，若毋是今日行到这步，我是袂讲的。妈真是足厉害，我听了拢感觉足感动的。OK， 既然代志无遮厉害，安尼就家长辈解说清楚，就无代志啊。我才袂替伊解说咧，忘阮背记，也毋看卖该做啥物，伊敢对去阮妈？阿嬷拢互去家己家出走啊！你阁毋倒啥讲？好啦，伊伫即件代志确实是清白的，我会阁找时间甲阿嬷佮阿姐解说清楚。也毋过伊要计划阿姐代替阮妈即件代志，我还是反对到底。我无意见。我看即摆反对嘛袂赴啊！张爸先人讲，伊甲周明芳已经伫美国登记结婚啊！啊！无怪阿嬷会去甲离家出走。交还，多谢你哦。免客气。假使你有任何阿嬷消息，我会马上通知文琪。麻烦你啊。文玲，咱来走。落细了。好，再见。拜拜。今日赶着。多谢。因拢走。时间差不多，我嘛要来等啊。你忝啊？开车回乡，我送你转去啦。也毋过，行啦，你安尼拖落去是拖着我的时间咯。毋免啦，送我转去是阮男朋友的专利。你嘛讲过，咱会当做朋友，上天啊要写朋友转去，是我做朋友的义气。行啦。天晕到了，无我会困去。想你
这刚美耶。嗯。走入迷宫，爱就看不见。想念那天，昨日的欢笑，思念已无限。约定今生我们注定相见。我的心在黑夜里寻你等待。你也许会出现，我好想再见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。喜欢你，想和你。文琪，有你跟阿妈哪会在这？阿妈，丢有咧！你真好大胆，竟然带阿妈离家出走，大家都要急死啊！你敢知影？你等下大姊，我已经对有无想到无无，只甲阿妈拖来遮。我先靠阿舅。是，袂卡，我就是无会找着你，搁靠伊。我甲你讲哦，谁拢袂卡电话转去，会知影我伫遮哦，听着无？你看，哦，好啊，先莫讲遮个啦。我甲规工足忝的呢，先入去啦，较紧的啦。文琪，袂用的啦。阿嬷想想袂记啊，因两个住做伙，咱来毋着所在呀啦。哦，来困饭店啦。阿妈，无啦，交换只是送我转来，伊等下搁爱转去店里。对啦，阿妈，我即摆困伫隔壁厅的楼顶，比遮搁较温暖。我只是送文琪转来。是啊，阿妈，你毋是讲忝嘛，紧起你休困啊。等者，大姊你迄间套房一顶眠床尔，安尼我要困倒？困碰椅啊！哦，无爱啦，我今日甲阿嬷行规工足忝的，我若是困碰椅哦，明仔就爬袂起来哦。无安尼啦，假使有你感觉无要紧，伊当来隔壁厅困。规日我的店甲恁学校真近，明仔早起，你搁会当加困一下。好，我今日困隔壁厅。好是好啦，也毋过阿嬷话讲咧头前哦，你若去交换遐哦，莫甲人愈规暗，叫伊甲你拍电动。人透早搁爱做生意呢，你嘛爱读书啊。你哪会知影我伫想啥？你是我饲大汉的，我要哪不知？阿嬷你放心，以后我就甲有你嘅帮落切掉。哦，明仔早起我买物件，就顺手送伊去上课。good。安尼有理就麻烦你啊。有你行，阿嬷来去哦，再见。阿嬷，大姊，拜拜。拜拜。阿妈，咱来去。好。给。欢迎光临。哦，文琪啊，嘿，你这间套房啊，虽然讲无大间，也毋过看起来数个不离啊顺时呢。哎呦，我就一个人住尔。阿妈。哦，啊，毋过这是吼，查某囝大吼，都要插粉蓝色的啦，像遮啦，遮爱放一盆花，啊，无放一个红啊。你看你这个物件啦，哈，无几项。你房间吼，比有你的房间的物件吼，搁较少。哎呦，啊，无人规定查某囝房间爱安怎？我家己住了舒适，看了顺眼就好啊。这嘛袂歹呢。哎呦，这冰箱足高水的呢。这冰箱是咧更好看哟，哈？
内底拢无物件，敢若饮料了尔。你爱学本领，人迄冰箱的冷冻库甲冷藏吼，鸡肉、鱼啊、青菜、水果，逐项有。迄巴肚枵吼，冰箱拍过一下，物件摕来就有通食啦。啊，无你暗时巴肚枵，搁爱走去路口买完，搁摕转来食，毋是足麻烦呢。阿嬷，啊？我大家足方便呢，落去要买物件，啥物拢有啊。而且我常常伫公司加班。理由一大堆。哦？眠床哪去涂骹？啊？哎呀，这眠床去咧涂骹呢，嘿嘿，嘛不哩好呢，嘿嘿。眠床袂歹哦。哎呦，枕头伤软啊啦，这困落会老会害，你这阿妈迄个枕头夹摕入来。哦。哎呦，即摆少年人咧爱甲伊困一款软烧烧的，安尼唔好啦。哎呀，伤软啊！好啦，对，阿妈这吼困足久啊，足好势，我甲你讲。我甲你讲吼，阿妈哦，较惯是困正边啦，你困倒边，吼，衫囝摕两支来互我啦。阿妈无偌侪衫啦，安怎穿落去几套了尔？对啦，明仔载我困醒，我来市场吼买一寡菜，你下班转来哦，阿妈煮饭互你食，好，叫饭做伙来食。阿妈，你车是要大落啊？啊无咧，无即摆你若一啊，甲迄个舅舅踮咧厝内，母甲大家气氛足歹的啊！你即摆叫我转去，我足无爱咧。我若无困食，无咧，要住饭店无？安怎是？你无欢迎阿妈住遮哦？无啦，我当然欢迎阿妈甲我做伙住啊！安尼，阿妈，你免烦恼，要安怎照顾我啦？你行规工一定就忝的对无？你紧去洗身躯，较早休困好无？对啦，阿妈今日行规工哦，规身躯臭毛毛呢哈！我来洗身躯啦。歹势有拄只。这衫吼，你伫创啥了？我伫联络公司啊。自你细汉我就看你大汉哈。你要创啥？阿妈唔知哦。我毋是甲你讲啊，袂用通知因。你若真是甲因讲吼，阿妈就追我走，你拢找无？阿妈，你至少互我甲幼莲讲一下，伊就烦恼你的。袂用的啦，幼莲心肝遐尔软，伊若知影讲我伫遮，就随走去甲因爸讲啊啦。哦，我莫讲，你紧去洗身躯，好无？好，袂用的。你这吼，等下搁会偷拍，你的个性我知咧。你哦，搁有这啦，这啦，有你下啦哈，这阿嬷下啦，3支我家己收起来哈。嘿，阿嬷来洗身躯啊啦。哎呀，哎呦，这哪还有一支啊？好你加在，安尼多4支啦，我拢早入去洗身躯哈。嘿，阿妈洗好话你哦。好。丢咧。阿妈伫我遮过暝，有咧我叫交番送回去啊。你家己讲一声，请伊毋免烦恼。明峰毋是搬去甲你住，你找人找到遮来哦。到底发生什么代志？明峰当时搬走的。你甲这间厝过户了后，伊就搬出去啊。这是你予我的结婚手指。我即马献予你，分开对咱拢好。我知影我做唔对啊，我决定要甲伊离婚。慧敏毋若洗了水，气质又够好，恁阿某
就交栽培囡仔的。所以我等来台湾了后，阮爸就唔知影安排偌侪届传授这款的自产。也毋过，阮爸以后应该袂阁逼我去甲人食饭相亲啊。为什么？你看袂出来是吗？阮爸真欣赏你，伊可能会甲你当作目标。灰白色墙面，画了几朵笑脸。当你卸下毛线，回到这房间，以前的以前都开始怀念。从一个屋檐，心里几种语言。当你在我们间像不曾走远，过去都时过境迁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，去听了像候鸟咖啡的在演，终究还是回到那原点。